各位狗崽子们呀，给你们一个忠告，千万别瞎闻一些东西啊，特别是这个长条状的东西，这玩意儿有毒啊，我昏迷了三天才缓过来呀。整啥玩意儿嘛，这么热的天，我那屋空调咋又停了？是不是电线给我拔了呀？让我好好瞅瞅。怎么样，修好了没啊？修好了。那啥，就5块钱呗，我顺便去剪个发型吧。事实证明啊，这哈欠不仅是人类之间会传染，这猫也是。走开了，你单身狗，别打扰我休息了。养猫千日，用猫一时。汪猫崽子，伸出你的小爪子。哎，这年头狗的压力好大呀，没点特殊技能都没法上岗。我寻思着周末去动物园放松一下，但一进来我就懵了呀。我明明买的是动物园的票啊，但这架势咋像马戏团呢？来吧，狗崽子，跟着你妈的步伐，我带你。干个锤子呀！一腿上你牛可以了吧？你再来我，再来我再试试，我信不信我咬死你？得，别咬啊！这脸打得过瘾不？要不咱换另一边试试。